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皮妞，今天要介绍什么？介绍这个，噔噔，我们连线的时候的茶碗蒸，其实它很方便，就是里面是一个综合的，算是配料，然后你只要加上鸡蛋就可以了哦。接下来是什么呢？噔噔，我们在日本富士山连线的追龙。有没有看到追龙的香菇？日本香菇很厚实吧？那我们现在来泡水。那皮妞现在就是大概准备了9分满的水，然后我们先把香菇丢进去，先浸泡一阵子。那等它好了之后，我们再来接下面的茶碗蒸，教一下大家怎么使用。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拿出一个碗，大的碗，然后呢，1颗鸡蛋，这样子是2人份哦。毛奶色的茶碗蒸，它的切口处是在后面，有看到吗？它里面不要浪费。里面如果有血也是把它倒一倒，然后它这里面就一定有它的野菜，整个放下去。接着呢，我们就等香菇的水，刚刚泡的，整碗放进去。现在我们的香菇已经差不多了，有没有看到很厚实，超级无敌香的，在浸泡的当下就已经。香菇的那个香味就已经跑出来了。那现在就是皮妞先把香菇拿到旁边。刚刚为什么会出现剪刀呢？因为懒惰的人只好有懒惰的人的做法。这碗香菇水整个倒进去，倒进去之后呢，就是我们拿起剪刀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真的很厚实。然后就是剪成丝状，这是2人份哦，所以如果说你香菇觉得太多的话，就不用，就是大概剪1半就可以了，其他可以留下来的继续用。我们现在先剪掉，之后开始的均匀的搅拌它。喜欢就是鸡蛋啊，就是多一点的话可以加2颗，可是我觉得其实1颗就够了。然后我很粗鲁吧，随便搅拌。而且这些泡的话，就是待会在蒸的时候，它其实会自己消失。差不多了，旁边看到的那个啊，要加一点点盐，等我一下哟。皮妞用玫瑰盐，我们加一些，不用太多，适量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搅拌一下。接着呢，就是大概1/3的小碗，厉害的大同电锅万用。然后我们把它放进去了，开始蒸。那我们待会就期待一下它蒸好的样子吧。现在皮妞蒸的呢是2碗的分量，因为我懒惰，所以我没有把它分成2个碗。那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小心手不要被烫到。有没有很漂亮？超漂亮的吧？而且很香很香，因为我们的香菇超级香。然后还有就是它本身的那个材料也很厉害。现在就是像超级无敌好吃的蒸蛋来咯。待会等我一下哦。它原本毛奶色里面的就有配料。
对。然后呢，蒸起来是不是泡泡也没有啦？然后我也没加香油，什么都没有加，刚刚只看到的就是盐巴。它这个比居酒屋还要厉害，因为我们有特调。特调是什么呢？就是好吃的追龙香菇。追龙之前有跟你们说过是为什么叫追龙，待会我再来解释一次。然后要说的是，想要厚实一点，就是不要这么细的话。水就可以放少一点，但是因为皮妞喜欢的就是这样子，比较软 Q 能 Q， 有没有这种滑顺感？所以我就会加大概9分满的水，但是都是一个人就是喜欢的程度下去加。现在是皮妞非常开心的时刻，因为开始要品尝我们刚刚煮的茶碗蒸喽。It's the one and only Eagle Double G。那个香菇的味道超级无敌香，而且我们只加了半颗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我们只加了半颗。我好后悔，为什么我只有1袋？我应该要自己多留一点的，都是你们后面一直加，害我都没有了。然后这个茶碗蒸也真的是超级无敌滑细的，你看，超级无敌滑细的，有买到的人赚到，皮妞真的是佛心帮你们带回来，就非常方便，电锅大概好像5分钟不到时间就可以享用这样子一碗。可是因为这是2人份，可以分成2碗，但是我真的是想说用1碗就够了，就是我懒得再多用一些。它比居酒屋还来得好吃，然后这个香菇的味道很像我阿嬷以前，就是我小的时候，我阿嬷他们可能就是过年过节会收到那种日本的香菇，然后久久会让我们吃到1次的那种无敌美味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长这么大了，我还没有。就是也不能说还没有，就是不一样的香气，就是这个味道，就是我很怀念的那种以前的那种香菇的味道，真的。然后我只有1包，我好难过。我们还要再开团吗？为了它还要跑那么远吗？好烦。好啊，赶快吃了。好吃，快点！手上有的人赶快去煮来吃，超好吃的。我要开始品尝喽。